大家好，我是郭哥，欢迎收看我的麻将机维修视频。我们来看今天的问题：麻将机在洗牌的时候，突然产生了这个倒转现象下面我给大家详细来讲解一下。我们用一个输送带的电机来给大家说明一下啊。这个电机呢，它接受麻将机主板的命令，机电一体化进行运转。旁边的是电容器，电容器在电机的作用主要是一个能量的转换和自动控制。当麻将机电源接通，电机通电，就会连续转动。这个时候，电容起的作用就是把无用功转化成有用功，并接受主板的命令，自动控制正反转。所以麻将机出现反转的情况，一定要检查几个位置：输送带电机的连接插头、电机接入口3个插针是否有松动或脱落，电容器接线是否有短路现象，或者说电容器损坏。检查完以后呢，再考虑这个电机是否已经损坏。电机换了以后还是有问题的话，那最后一步就要考虑电脑主板了。总结一下我们可以用排除法来很快的发现问题具体出到哪一块。这一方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其他一方的拆下来装到这个位置。如果说装过来的在这边是好的，那就说明上边的部分，对吧，是电机或者电容有问题。如果说装过来的过来还是出现同样的问题，那就排除电机电容有问题。那只有2点，就是说它的大盘底下的连接线有问题，或者是电脑主板有问题。好，我们刚才检查了一下就是这一方的它的一个电机的电容出了故障，现在已经更换了，麻将机恢复正常工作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